我真正要嫁给你的啊，这是真实的，是我在做梦。查理来，丫头啊，我刚才看到婚顾出去，他说你的妆都化好了，我就想来看一看。真的要出嫁了，好漂亮！我女儿穿婚纱的样子，我不知道在梦里头看过了多少回，真的亲眼看的，比我在梦里头看到的还要漂亮，还要美。老爸，谢谢你这么多年这么照顾我，我这辈子过得很幸福。我怎么那么想哭？哎，真是毛病。丫头，老爸真的很开心，很开心。我相信你妈在天上能够看到你现在结婚了，他一定比我还要开心。他这一辈子想要完成的梦想，是你给他完成了。你不要哭哈，不要哭，你把妆哭花了。来来，老爸看看。是谁把女儿照顾得这么好，这么可爱？这多有成就啊！就是便宜立德那小子了，他以后要是敢欺负你，我肯定不饶他。不会啦，不要担心，我好好照顾我自己。我现在真的觉得我的人生很幸福，感觉全世界都为了我安排这一天。我不知道我哪里来这么大的福气，可以受到这么多人的祝福。可是我最想感谢的就是你。我也谢谢妈妈，她给了我一条生命，才可以让我感受到现在的幸福。他真的很了不起，他用自己所有的人生来换了你的生命。所以丫头啊，你一定要幸福，连同你妈那一份，你要有加倍的幸福。不只是婆家，还有娘家，这都是你的家，都是你的避风港。要老爸还活着一天，你就是个有家的女儿，知道吗？知道。不管我这辈子嫁给谁，还是做谁的媳妇，你要知道，我永远是你的女儿，不会改变的。哎呀，丫头，你说好了不要哭，不要哭啊！啊，你这个妆哭花了多可惜啊！你这么漂亮的妆，是不是？我才不管嘞！我跟你说，就算我嫁出去了，以后我也要每天回家吃面，我也想要陪你做生意，所以你不可以以为我嫁出去就不管我。除非，那除非怎么样啊？除非你找到一个跟我一样可爱的阿姨，让我多一个妈妈，那你就可以永远会不要管我了。我会不会管你？你个臭丫头，你到现在你还在臭你老爸呢？你，我是说真的，我已经准备好了，到时候那个捧花会瞄准你，往里面丢。你别乱丢了，乱折腾，你丢给明慧吧。你们年轻人只要幸福，
我们这些做长辈的就自然幸福了。你很奇怪，你们都这样子讲啊，你老是说要我幸福，我看到你幸福我也会开心啊。你看看你为了照顾我牺牲了自己一辈子的青春跟幸福，到现在也没有个伴。那你这样子，我当然也会希望你有一个伴，我才会开心。老爸说真的，不只是结婚，只要有了孩子，那孩子吃饱了，就算自己饿了，那也是开心的。那孩子生病了，要比自己生病那还要难受啊。不管是不是亲生的，那份感情永远都无法切割。我看见你能够嫁给自己心爱的男人，老爸这辈子就值了。可是不管怎么样，你终究在老爸的眼里都是个孩子，你就是需要大人的呵护。所以不管怎么样，你将来遇到任何的困难，你一定要回来找老爸，你知道吗？老爸永远是你的靠山，啊！别哭了，别哭了，啊！欧巴。